我跟大家坦诚的说吧，我一直以来在网络上是一个很有争议的人哈。一旦出现什么卷入一些公共事件的时候，支持我和反对我的动不动就一半一半。但这一次呢，出了这个事件以后，我上网查看大家在各个新闻底下的评论的时候，给我看感动了。因为我可能这么多年第一次碰到一个情况，就是我卷入了一个公共事件，但是支持我的人超过了90%。我当时都看傻了哈，这是我这辈子没有享受过的这么一个东西。那为什么这样呢？难道是他们讨厌我的突然喜欢我了吗？当然不是，是因为预制菜不透明这件事儿已经让中国消费者有点受不了了，这不是一天两天的，是很多年的事情了哈。所以我们再次重申，我们不反对正规合法透明销售的预制菜，希望推动中国预制菜产业透明化，希望维护消费者的知情权。